上天啊，难道你看不出我很爱他？怎么明明相爱的两个人，你要拆散他们呢？上天啊，他最近是否不再失眠了？愿世间温情化作一缕风，代替我拥抱他。上天啊，你千万不要偷偷告诉他，在无数夜深人静的夜晚，我依旧在想他。